尽在运通。大家好，欢迎收看《价钱投资》。大盘指数今天跌了180点，我要问投资一句话是：你有没有做好预防的动作？很简单呐、啊，如果你有做好预备预防的动作，今天回档修正，你根本不会太伤心，你也不会太难过啊。整个行情的一个架构，我在礼拜首次告诉投资者，我保留多数的现金，我在以逸待劳。礼拜大盘指数大涨创新高，来到11630。我为什么这样跟你分析盘势，以及给你一个策略？很简单嘛，我在预期盘涨那么多了，它必须做一个适度的修正，这对往后的筹码面会造成更稳定的现象。大盘股票不可能打扛起，那回档好不好？我问你啊，回档好不好？多头行情，你怕回档吗？每次的回档都是你再度进场的时机，但前提是你要保留多数的现金。你恭喜不喜？所以我在礼拜一特别告诉你们，保留多数现金在身上，持盈保泰啊！我在以逸待劳啊！所以对今天台股跌了184点，你有没有做好预防动作？你看我节目，应该有吧？应该有嘛？降低持股，保留现金，就是我等低阶啊！我常常给你一个操作建议嘛，赢家的唯一的操作途径跟心法，低进高出，高出完再低接，讲很简单，但是做得到人真的是少数，因为股票市场上赢家总是少数嘛。所以我在礼拜一还特别告诉你，我有一个等级的会员是零持股，我有一个等级的会员是零持股。亲爱的好朋友，你跟了那么多分析师，是每一位分析师每天都叫你买股票，买买买买不停，但是你什么时候，你们老师有告诉你要空手等低阶？你有没有遇到这样的分析师？你觉得哪一种的一个操作模式符合市场上的规模以及你的需求？今天跌184点啊，比较一下嘛，你喜欢每天买买买买不停不会出的股票的分析师呢，还是低进高出，高出完之后保留现金再等低阶？哪一种方式比较符合盘面的结构，也比较符合你要达到一定获利绩效的一个基础哦？所以谢老师在解盘，为什么要给你解大盘？大盘给你方向跟策略应用。大盘你来看做股票，你才有简单双水叫或者赚得钱吗？啊，大盘你来看无做股票，哩哩啦啦。该低阶的不低阶，该减码不减码，该保留现金的不保留现金，然后呢，跌下来，那报上报下而已啊，那变成又等解套啊。你常犯的毛病不是这样子吗？所以你可以看到礼拜一这个大盘的一个策略重不重要？保留多数的现金，以逸待劳啊。包括礼拜一的华硕，我要大波段操作的华硕，我礼拜一也减码一半啊。我不告诉过你吗？当时利空的买点是不是在200亿以下？我买了几次的，当时你敢买吗？只有我的会员敢逢低承接啊！206、206、203、203.5、206，我都在买华硕啊！两次利空创造出来买点都是你接啊！冲高的过程你掰啊，一样啊！华硕一样要减码一半啊！我就是在预防今天盘势的压回修正。没有错吧？那今天华硕当然，一样持续的创新高，来到231.5。大波段的操作啊，真实的大波段操作，我当然告诉你，打下来，跌就是买啊。波段的操作不用回，不用怕回档嘛，任何回档都跟我买啊。所以包括礼拜的华硕，我也先减买一半啊，是不是？要付诸行动啊，不管哪看。我就告诉会员做出什么样的动作啊？我既然认为盘会有回档修正的疑虑嘛，华硕也是减满一半啊，是不是？包括礼拜的世纪钢，我93点卖啊。我们在上礼拜有第二趟的操作世纪钢嘛，这边一趟嘛，这边第二趟啊，两天的时间一样做拔档。礼拜五的世纪钢整理五天转折买点浮现嘛，买在90.3。礼拜一呢上来93还是卖啊？
没办法过高，还是要卖啊。当天其实四季钢没有跌啊，收盘是92.9啊。但如果你都没有卖的情况之下，今天四季钢变87.4啊，这个位置卖重不重要？万梦利啊，这个位置礼拜提醒你要保留剁出现金，重不重要？万梦利啊，难道我是事后放炮吗？应该不是吧？包括被动元件的国巨或其他相关被动元件的个股，我不晓得你有没有跟着做解码，给你清楚的一个答案，那个卖点已经公开在你面前了。那如果其他的华新科啊、启立新啊、大应你还不卖，我也爱莫能助啊，是不是？圣城国巨上次打下来22，超额利润买点嘛，涨了197块钱的国巨是22要卖啊，因为来到前波套牢区了嘛，很明显啊。42卖完之后打下来，5月25号差66块钱的国巨356收脚止跌做买回的动作，5月29号再给你一次机会，再给你一次机会，364再度低接嘛，没有错吧？这叫低档区的买点嘛，这叫高档区的卖点嘛。所以庆老师给你一个解盘很清楚，给你个股的一个动作很明确，没有拖泥带水，我也不会含糊其辞。涨上来就是我家的，跌下来好撇得一干二净，好像都跟我没有关系。但是你永远摸不着其他投顾老师到底这档股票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反正就跟你打迷雾仗嘛。这样比较不会受伤啊。受什么伤？这样说为什么要跟你对时对价？其他分析师为什么要跟你含糊其辞？为什么？有一定实力的分析师才会拿出会员口信来跟你对时对价，没有实力的分析师就是每天在打迷糊仗，反正踢起来哦，这都是他们家的国巨嘛，啊跌下来哦，说这边都卖掉了，事后看图说故事，哦这边不要追，哦要减码，然后跌下来，哦就闪开风险，然后上去就说啊这边是一个回档，好、哦、承接了十几点，什么样分析师值得你依靠跟借重？我常常告诉你嘛，你要检视分析师，包括庆隆老师，都要用最高规格的标准来检视。投顾老师那么多，哪一位值得你借重？哪一位值得你依靠？哪一位分析师真正的在照顾会员，帮会员创造绩效？你要用最高规格的标准来检视，而不是每天就在那边秀不一样涨停板的股票，或是每天都在看图说故事，或是每天都说一家高一家准，一共拢进呢，结果呢下台一鞠躬，为什么会下台？你继续看原因。所以一位分析师要值得你们借重，你要用很高规格的标准去检视。你看他的节目至少要一个月，而且是每天看每天追踪，你才知道它的一个真假成分到底比例有多大。下面今天下面给为什么要跟你对对价？这是证据的佐证啊！全体会员都在看我节目啊，每天也在跟我对时对价啊。你难道不想跟庆老师对时对价吗？那是一种幸福成功的感觉啊！阿伯利跟的分析师，哪一位敢把你的扣讯拿出来电视上跟你对对价？你跟过了，有哪几位敢？做得到吗？大部分人都做不到的啦，没有办法。股票市场上赢家总是少数，少数的赢家他的一个操作跟多数的输家永远站在对立面嘛。所以当时的国巨给你两次机会，对，一次在几块钱，在356，一次在364，什么时候卖？上礼拜五啊，398卖啊，这样42块钱落袋啊。当天有利多啊，上礼拜五的国巨五月营收飙上16个月新高啊，有利多，我说哎，400站不上去，破400嘛，398就卖了，36分啊，398.5啊，这都跟你对时对价过啦、啊，怎么进的怎么出的，这样还不够明确吗？上礼拜五的卖点，卖完之后杀下来，礼拜我说还有396。可以卖啊，反弹上来没有越过我的卖点啊，也没有越过400的压力区了啊，
难道这不是一个很明确的解码动作吗？太清楚不过了。金国骏382是382，我有没有卖对？我有没有卖对？卖398啊，有弹上来嘞，有更高哎，啊不卖，今天就剩382啊，不是吗？所以为什么要告诉你要保留多数的现金？当今天国巨压回，你应该是不是可以伺机而动了？你是不是可以开始要做好准备低阶的动作了？没有错吧？幸福的感觉，在你对盘势拿捏得很精准，阿联的做高票，那个风险的一个程度可以降到最低。其他被动元件的个股，华新科啊，我礼拜一卖的，198，这时间交你去对，会员你自己去对，我是卖在198，我没有卖到最高点啊，我没有卖在6月4号这个位置啊，206没有啊，上礼拜是创新高，我没有卖啊，没有就是没有啊。我为什么要跟你吹嘘？难道我说啊，今天华兴哥跌下来了，所以我这边告诉你啊，我卖在这边哦。这关歹子我做不出来，幸好是脸皮没有那么厚，因为会员在看我节目，也在跟我对价，所以整个华兴哥的动作，上次这一波段58%嘛，202卖掉打下来179，指标被你买回，上礼拜是来到206啊，没有卖啊，我什么时候才卖的？我是礼拜一卖的啊。卖198，对不对？卖这边啦、啊，今天剩188、啊，差了10块钱啦、啊，没有错吧？那另外这一档大益也是礼拜一卖的，卖在82.4，时间价位会员很清楚啊。被动元件呢、啊，不卖，今天剩78，卖在相对的高点啦、啊，也不是最高啊。也不是最高，但是该卖我一定会卖。另外这一档齐力新也是礼拜卖的，这一档股票还赔1块钱呢、啊，赔钱还是卖。齐力新我是上礼拜四的动作嘛，形态突破啊，齐力新我买在101啊，礼拜四买的啊，但是苗头不对，国巨杀，华新科跌，那齐力新呢礼拜一样100卖，赔1块钱呢、啊，没有错吧？赔1块钱还是先卖嘛，因为礼拜我不告诉过你吗？保留多数的现金，我没有再跟你们糊弄啦、啊、对，礼拜这么漂亮的一个动作，礼拜的盘势啊，对，保留多数的现金，我难道没有说到做到吗？是不是有一个等级的会零持股啊？你这样的一个操作，你不觉得有一种非常好愉悦的感觉吗？难道是等到今天盘杀下来了，然后呢才来说，哎，后悔啊，早知道听清老师的话，拿高点先卖，不要每次都能早知道。你当你讲出这句话，你都没糊啊，你都没糊啊啦，是不是？你有没有做好预防动作？导播 take 住，我找一下字卡。太清楚不过了啦，亲爱的投资朋友，我没有再随便跟你们糊弄啦，糊弄你们有什么用？打波回来，糊弄你们有什么用？你看清老师这个面，会骗你们吗？那么诚恳、那么实在的一个脸庞，把整个策略面告诉你，要保留多数现金，要懂得以逸待劳，我不是一档一档做给你看吗？礼拜一重不重要？礼拜一齐力新赔1块钱也是卖啊，啊不卖、欸，不卖，今天剩95.5块啊，你这边不卖啊，不是变95.5块，不是变低了吗？你高点有卖，低点下来股价变便宜了，你要做低阶都很容易啊。礼拜的大也是如此啊，礼拜一的华新科嘛，赶快啊，没有错吧？所以整个一个节目的一个架构，是希望不仅会员跟上盘中的讯息会有一定的收获，电视机的观众，你不是会员，你应该也要有所警觉吧。你看看这档股票29号啊，我布局6月之星的一档跌下来，康控了、
对，五天会转折向上啊，回档四天嘛，买啊。六月一号是不是开始红 K 棒了？康控，六月二号又是红 K 棒了，连涨两天呐、啊。四九四三的康控啊，有没有这边买的啊？五月二九嘛，然后呢，六月二号嘛。对，为什么这档股票我不公开？我为什么没有在上礼拜公开？因为我卖了啦。我在上礼拜四康控四点零四分嘛，在一二一附近卖出，当时候价位隔在一二啊，我卖在一二啊。而且你看到的是我康控卖出的资金呢，转就是转买齐力新啦。那康控六月四号嘛，卖在这一天啦、啊、我这一天就卖掉，所以我不想公开啊，因为我一公开，一定有很多观众跳下去，你相不相信？我如果在六月四号公开，或是六月三号公开，一定有人会买在这个高点呢、啊。买到这个高点，不懂得跑，倒，结果呢，股票掉下来，搞不好又怪庆老师，我推荐你买的。很多观众就是喜欢推卸责任嘛，叫你看我的节目，不要追高我的股票，但一旦追高你套牢了，你搞不好会怪庆老师为什么要推荐股票给你买。我带会买，我自然会带会卖。分析师对于会员的基本义务就是带进一定要带出嘛。那至于电视机的观众，我已经讲过 N 遍了啊。你看我节目，你自己要设好停利跟停损点。对，赚钱恭喜你，赔钱要懂得停损，你才有办法做下一档个股嘛，是不是？所以康控一二卖的啊，当时候告诉你这边买嘛，四天回档转折买点嘛，上去卖啊。我卖完之后，隔天还冲高啊，一二不卖，但是今天呢掉到一一三啊，不是变便宜了吗？没有错吧？是不是？所以康控卖出的资金就是买齐力新嘛，齐力新买一零一的啊，然后一百卖掉赔一块钱啊，啊不赔一块钱，那现在九十五块半不是赔更多，那不是造了一个高？另外一档这档泰硕也很多观众朋友来问了，五月二十二号打下来。趁大盘中挫嘛，九十点八低阶嘛，二十六号谈到九十四，我没有卖，但六月八号一样是礼拜，一样是礼拜，这礼拜一我都在卖股票啊，九点五十一分的泰硕嘛，九十三块半以上卖嘛，当时价格在九十四啊，就是卖啊，所以礼拜降低会员的持股档数，这边啊九十一卖，九十四卖啊，今天剩八九块半啊，不是又变便宜了吗？所以高档有卖。今天回档修正，阿伯你是惊啥？你应该喜欢买跌时候的感觉啊！大盘的一个架构，多方结构当然没有改变啊。美中日，对，以及欧洲央行都在实施无限 QE 啊，这对全球股市大长多的格局不会因为一天的回档修正而改变。重点，持盈保泰，保留多数的现金，低档你才有。资金做卡位的动作嘛，所以明天下礼拜该如何低接什么个股？我希望盘中讯息你可以好好的跟上来。休息一下，再回到节目现场。现在加入蔡老师行列，即刻获得二十年操盘经验的精心著作《蔡老师投资操盘心法》彩色精装版，简单易懂又实用，是让自己成为操盘手的最佳利器。一书在手，受用无穷。蔡老师入会专线0800-868-365，0800-868-365。长荣投顾蔡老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二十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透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蔡老师入会专线0800-868-365，0800-868-365。酒驾罚很大，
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昨天美国科技股再创波段新高，对，比道琼强势啦，道琼连续黑 K 棒嘛，所以未来台股的一个重心当然电子股身上，生技股我目前是不碰的。其实我在五月中旬哦就已经提醒你了，有一些涨多的生技股本益比太高了，卖还是要会卖，不要都不会卖股票。当时5月19号的鸿康，很多黑 K 棒。有人在边拉边出要卖，压力已经形成了。当时价格在82.8，6457的鸿康，对，很精彩啊。当时在高档啊，82.8，你家这个位置是不是涨停板？你去看一下五月底那个节目带，我说反弹，因为跌升，所以会亮灯，还是要卖。我还是提醒你要卖，不卖又下来了，都是黑 K 棒啊。你们看，今天波段低点剩59.2啊，当时提醒你那个高点位置在82.8，差几块钱，差几趴，你继续算。松汉这一档一样是耳温枪的概念股票，我们之前这边做了2趟，对，40几趴嘛，没有卖到最高啊。但一旦弹上去更高的位置，已经有人变拉变出，我还是提醒你要卖，57块钱的一个松汉。今天松汉49.3啊。对，不卖就下来，高点有卖，下来等低阶嘛，这都是很简单的一个思维逻辑。但是偏偏高点你们都不会卖股票，然后跌下来套牢了才问怎么办，然后才要求庆老师，老师你帮我解套，解套完之后我就参加你的会员，那万一没办法解套呢？中化生5月19号，很多的黑棒嘛，边拉边出，压力已经形成了，当时候在63.1。中化生，今天中化生呢，剩51.6，是不是越来越低了？是不是越来越低了？所以礼拜一给你的一个策略相当重要，真的太重要了。庆老师到底看得懂盘势还是看不懂？大盘给你是方向跟策略运用，盘若看有，你来对啊做股票，你的风险是几乎最低。但是你若对迄款连盘都看无的分析师，你的风险太高了，你的资金就暴露在高风险的一个领域当中啊，你不要再探底了。所以礼拜11631的一个台股保留多数现金，我再以逸待劳啊。所以你看到这档建设也是因为高点有卖，你改了一看，当时是不是在高点？这边第一档买，高档出嘛，对，一套资金呢、啊，赚完华勤再赚建设嘛，两档赚了快60%嘛。那6月2号的一个建设265有卖啊，卖完之后呢，昨天横向整理跌不下去啊，258接回啊，这样也是7块钱的一个价差嘛，对，没有错嘛，高点有卖，低档做接回的动作啊，昨天接回位置就在258嘛，收盘270啊，有没有现买现赚？今天建设还创新高来到281啊，这个同样你要学习到的一个方法。也就是说，一档股票不可能每天涨，涨多了先卖，卖掉之后再接回嘛。啊，接回之后今天还往上走高哎、欸，所以你看到庆老师一个操盘节奏性，漂不漂亮？我的选股一再跟你提示，不是机会股我不会带会买。那个选股的方向是我看了很多研究资料报告，才定我们准备这一档股票是我们的持股标的。一旦它量价筹码形态符合买点就买。一旦量价的形态出现卖点的一个讯号，我就卖。
就这样低进高出，高出完再低进的动作嘛。就是因为高点有卖，所以昨天见证可以做进入的动作啊。今天不是往上走高吗？所以还是要提醒同样，礼拜一我已经告诉过你了，保留多数现金。对，我再以逸待劳。今天台股跌了180点，你认为清老师有没有做好预防动作？所以接下来一个盘势，当它开始修正，当它开始整理，不要担心。你只要是我会员，多数的现金就是为了等低阶。从明天开始，我们一起来对时对价，明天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YouTube 订阅运通财经台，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一机在手，走到哪看到哪， YouTube 24小时线上直播最及时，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随选随看真方便。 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随时随地和您 online 在一起。现在加入蔡老师行列，即刻获得20年操盘经验的精心著作《蔡老师投资操盘心法》彩色精装版，简单易懂又实用，是让自己成为操盘手的最佳利器。一书在手，受用无穷。蔡老师入会专线0800-868-365，0800-868-365。成功的股蔡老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剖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蔡老师入会专线0800-868-365，0800-868-365。